麦的膳食纤维比一般的白米饭高20倍，蛋白质含量相当丰富，又有饱腹感，是减重人士常吃的食材。不过，不要将藜麦作为主要食粮，因为大量进食会引起肠胃不适，反而适合混入不同菜式中一起烹调。藜麦的升糖值很低，而不饱和脂肪酸含量高，能够降低体内的低密度胆固醇，也是俗称的坏胆固醇。患有糖尿病又或者有心血管疾病的朋友，若想减少碳水化合物部分，藜麦绝对可以成为米饭的代替品。可以将1份藜麦配3份白米饭的比例造成混合饭。营养师建议，每天不要超过100或150克的藜麦，大约是10汤匙的分量。邀请您关注总有路走养生料理教室，让日常饮食成为我们身体问题的真正解药。